参加《青春有你二》中的预言，随着成团实力跟人气都在不断成长，不得不说预言的颜值身材都是顶级的水平，穿工人装也这么美。要说经典考验颜值跟身材的，可能要数这一套蓝领工人的搭配。从这套穿搭中看出预言自带的冷酷与气场。说到预言冷冷的外表简直是太 A 了，也就导致他能够将很多干练利索的衣服穿出非常飒爽酷酷的感觉。在绿色的训练装下，将预言白色的头发映衬得非常闪耀与炫酷，绿色与银白色的搭配也是可以碰撞出非常高级的时尚。大家都把预言称为特种兵，其实是预言有种跟特种兵一样的性格，还有着跟特种兵一样标准化的身材。因为预言的身材实在是太优秀了，黑色系的搭配完全就算得心应手，就像这套条纹衬衫搭配短裤，这也太魔鬼了吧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